自从我来到这世间，便已失去了目之所及的一切。昼夜黑白，陆离世界，于这间籍籍无名的客栈里，便如过去的十几载春温秋素一般。直到那个说书人从某个天涯海角来到了门外的无边夜色中，他一定在我看不见的目光里展颜一笑了，对我说：姑娘，有劳了。从此指尖碰过的冰雪都化作耳畔的温煦声音，告诉我落花是如何楚楚悠柔，月色是如何无暇皎洁，见光该怎样锋锐耀眼。世间多的是荡气回肠传奇轶事，他来替我一一圆满。于是万里之外，我从未踏足的山川湖海，红尘紫陌，开始令我心驰神往，触手可及。若替我开场，人间情愁。